KMAS 风云榜华语新歌周榜。大家好，我是侯雅，欢迎跟我侯雅一起倒数本周风云榜华语新歌周榜。哎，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啊，都没有抢到 SHE 17音乐会的门票哦？ 1.2 万张门票啊，在一分钟以内就秒杀，实在是太惊人啦。而且啊，在网络上面还出现好多黄牛哦，一张门票啊可以喊到30,000元呢，难怪啊 Ella 气到发文要各位粉丝啊检举黄牛啦。是说啊，哇吼呀，觉得唱片公司啊也很用心呢。粉丝抢票前啊，还要先回答专属问答题。你们看看这个题目，请按照年份顺序排出 SHE 历年大型演唱会。哇吼呀，就给他回答，我看一下哦 ，D、C、B、F。啊！结果答错了啊！我再仔细一看啊，居然有陷阱答案——移动汉堡啦！哦，侯雅，我就是被这个骗了，才没有抢到票。不过没有抢到的也不要难过啦，大家可以跟我侯雅一起啊，在家看线上直播，千万千万不要去买黄牛票哦。本周风云榜华语新歌周榜第十名是呆宝静在中国新说唱上表演的歌曲《当我成了你》。本周第九名是 毕书尽为电视剧《甜蜜暴击》演唱的片头曲《无畏的明天》。接下来本周第八名是邵雨薇为电视剧《甜蜜暴击》演唱的片尾曲《星月》。侯雅，我看邵雨薇戏约不断啊，也跟小鲜肉们很有缘呢。不止啊，和鹿晗演出《甜蜜暴击》，还跟小乐、吴思贤、林辉煌主演偶像剧《爱的3.14159》。听说啊，最近拍海边的约会戏啊，邵雨薇还因为太热了，差点拍到昏倒呢，实在是很敬业呢。本周第七名是911和罗志祥合作的歌曲《哇咖喱卡赫》。除此之外啊，他们的新歌《恐怖情人》的 MV 也在网络上公开了。侯雅，我看到 BB 穿耶 ，MV 里面拿那个小情侣互动，哎呦，够可怕的。制作人，这真的可以播吗？但是啊，911说啊，这首歌的灵感啊，就是最近啊发生的社会事件，是为了呼吁大家要更慎重的看待感情问题，很有意义呢。我看啊，这么有话题性哦，华语新歌周榜下周应该会被911洗版啦。接下来本周第六名是陈梓彤在中国新说唱中演唱的自创曲《Hustle》。马上来到风云榜华语新歌周榜前五名啦。本周第五名是李玖哲为电视剧《人际关系事务所》演唱的片尾曲《翻身有术》。接着本周第四名是袁娅维与小雨、宋念宇为电视剧《我和两个他》所演唱的主题曲《You Are My Only One》。本周第三名是五月天阿信为好友黄渤执导的电影《一出好戏》所演唱的主题曲《当每颗星星》。现在马上就要来揭晓本周华语新歌周榜冠亚军的战况，已经蝉联两周第一名的李荣浩，到底能不能够继续保持冠军宝座，还是会被一入榜就杀进 Top 2的邓紫棋打败呢？本周的第二名就是唱作大神李荣浩的新歌《年少有为》。侯雅，我光听歌曲啊就觉得很感动了，没想到 MV 更感人啦。听说李荣浩亲自邀请影帝级演员林雪饰演 MV 中曾经梦想当飞行员的大老板，还让林雪献出了从影以来首次的哭戏，可见啊这首《年少有为》真的让人刻骨铭心啊。侯雅，我觉得这支 MV 非常适合跟爸爸妈妈、阿公阿嬷一起分享，全家人一起看林雪飙演技，听李荣浩唱《年少有为》。CD 梦掉，本周华语新歌周榜冠军就是邓紫棋。大家都知道啊，邓紫棋即将迎来出道10周年，这首就是她为了感谢粉丝所发表的最新创作单曲《倒数》。各位粉丝实在很给力呢，让邓紫棋一进榜就冲上冠军，给自己拍拍手。邓紫棋啊，为了拍 MV， 不但找了黄腾浩担任男主角，更远赴内蒙古取景。听说啊，收工的时候还发生了擦撞车祸，幸好人没有受伤。为了这么敬业的邓紫棋，大家一定要继续听歌支持，把邓紫棋一直留在第一名，好不好？那我们下周再见喽。